起床了，兄弟们！定了个6点的闹钟，结果7点50才起床，好意难平呀，兄弟们！今天睡醒非常伤心啊！昨天做梦到我有老婆了，还有孩子，结果老婆嘎掉了，我在那里哭了好久，然后又被闹钟吵醒了。我定个6点的闹钟，想着起来健身了，结果没起来。现在出太阳了，不好去跑步了，太晒了。收拾一下，还是去锻炼一下。我觉得待着也是待着，咱们一天抽1-2个小时时间去锻炼，想提升一下自己形象。感觉太虚了，平时再不练人都废了。这个拓展床也收起来了，现在145斤。哇，现在太阳还不大，有没有感觉车里变干净了？昨天给它大扫除了一下。小黑宝，走吧。我这个车昨天全给刷掉了，是不是像一个新车一样？先带小黑溜一圈。小黑，走吧，回去了。到了，要来健身了，兄弟们。17.5公斤，我操！2只手都抬不起来。第2次来健身房，感觉好高级，这么多器械，看都看不动。找到跑步机了，其实我就喜欢跑步机，其他器械感觉太难了。这个感觉好高级啊！热身，挑战一下跑10公里，好吧？开干，感觉热完身已经累得不行了。感觉好有趣啊！这个，来一个沙滩吧。哦，这个可以加速度。赛 P Melo 和赛 P 的表演，我觉得太帅了。Melo 和赛 P 下班了，兄弟们，跑了6公里，太爽了。走吧，兄弟们。现在好饿呀，赶紧去吃个饭，去古城里面逛一逛。中午来吃个米线，这个碗好大呀！哇，开饭了，兄弟们！
你们猜这个米线多少钱一碗？这边可以无限续杯，无限续，吃饱为止，相当于自助米线。肉还是挺多的，看，我感觉放辣了。吃完了，兄弟们，再加一碗，加一碗又吃完了。走吧，兄弟们。这个米线的价格是20块钱标配，然后它加鸡蛋、加鸡腿的话就加点钱就行了。小贵，但是还行，能接受。蓝天白云，马上到家了。到家了，小黑，热不热呀？这天气。现在全国各地应该都挺热的吧？云南的话就是晒着太阳特别热，我现在天幕下面就挺凉快的。小黑在下面也没哈气，也没干嘛，回车上休息吧。现在，小黑。我在车里面肯定热的爆炸。哎，其实还行啊，32度车里面，比有些城市的室外温度还凉快。这大理还是下雨好玩啊，又凉快又能去捞鱼。这接下来大理1个星期都要下雨，又可以去捞鱼了。这夏天必须喝冰水啊！哇，太酸爽了。休闲娱乐一会儿。想睡个午觉，好困啊！我现在。起床了，睡了个午觉。哇，这太阳还这么大呀！都3、4点了，都4点了，出去溜达溜达吧，兄弟们。上，带了一些钓鱼的装备，出去转一转，不好玩就去钓鱼。来到之前捞鱼的那个水沟了，我记得这边有个小河，看看能不能钓鱼啊。现在来到了这个小河沟，兄弟们觉得这里面有鱼没有？没有钓鱼佬就证明没鱼，我觉得。哇，这个湖好漂亮！哇塞，风景真好呀！就在这下面钓吧。下竿了，兄弟们。这里风景很好。钓不到啊，兄弟们！这边还飘了个死鱼过来。走吧，走吧，收摊了。感觉就来这河边吃了点零食，很爽。收摊收摊，走人了。这边好像有个音乐节啊，过去看一看呢。啊，兄弟们，这个音乐节应该是要买票的，在场外也能看一看。这边趴了很多人，这边的日落还挺漂亮的。我靠！哇，兄弟们见到明星了呀！你们猜他是谁？是的，亲爱的所有朋友们，举起你的双手，拍手！我靠，我感觉演唱会好爽啊！
撤了！我靠，在这个石头上面。完了，我出去一趟，椅子被顺走了。小黑，你怎么看的家呀？算了，没事，一个包浆战役，走吧。上来。不是我那个包浆战役，居然还有人要啊！真服了。回来的路上遇到我的健身房的，可以进去练一练。吹嘛，晚上状态不好，不练了。在这边玩一下这个桌球啊，感觉挺有意思的。我操！牛逼，开了，兄弟们！这个球有点屌。走吧，兄弟们，回去休息了。小黑，哎呀，小黑太可怜了，下次不带他出来了，一直在旁边睡觉。走吧，上来，坐。回来了，兄弟们。感觉身体被透支了。现在都12点了，早点睡吧。可能最近的视频有点无聊，因为我在等那个电池的配件的快递，所以就在大理旅居一段时间，可能还有1个星期吧。正好这1个星期，给自己制定一个健身计划，看看能不能提升一下自己。设一个7点的闹钟吧。明天7点继续去健身。明天也有演唱会啊，我看一看能不能进去。我感觉这个演唱会真的特别爽，就是那种氛围感，感觉特别自由，特别激情。我想去现场感受一下，想把我的情绪带动起来。主要是我老是死气沉沉的，看看明天能不能进去吧。好了，睡觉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又很累了。晚安，姐妹们。